依山而建嘅屋苑，山清水秀嘅自然環境，劃發觀山水700畝，湖山大城，山鄉板塊，坐落五季山下，佔據不可再生嘅山水資源，漆黑便捷從容，自帶多元配套，城市所享樣樣齊備。家門口就係活動公園，可快速接駁山鄉收費站同板湖收費站，並多條高速。唱海灣區生活，出門就係 G105 國道到珠海或港珠澳大橋，只需要半個鐘就可以到達。落樓即享屋苑自帶2.4萬平嘅商業綜合體、萬家超市、社區飯堂、臨街食肆。屋苑自帶回港直通巴士，回港無憂。港人社區90%香港街坊有傾有講。項目分為3期高層3期別墅開發，目前在售最後1期嘅高層同別墅。我哋嚟睇下高層分別有邊啲戶型：85平、95平、108平、119平嘅4種戶型，有無批同裝修可以揀，總價低，無批40零萬。裝修50零萬，嚟睇下95平嘅樣板間同119平嘅戶型。南向望冇遮擋山景，北向望屋苑遠能。別墅有咩戶型？別墅有連排嘅148方嘅260萬起，獨棟嘅話350方嘅。我哋嚟睇下連排嘅戶型。如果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話，可以嚟實地睇下。